这个时代呢，奸臣鲍鹏被有幸列入奸臣传的人组团出现，还有三个人登上了当时六贼的排行榜。没一说中国史，说点你不知道的事。中国历史上的封建王朝当中呢，很多朝代都有奸臣出现，我们大家也见怪不怪吧。但一般有资格登上史书奸臣传的没多少人，但是有一个朝代就是被称为奸臣鲍鹏的黄金时代。这个时代呢，被有幸列入这个奸臣传的人组团出现，这样特殊的盛况呢，在我们中国历史上绝对是独一无二。哪个时代呢？就是北宋徽宗时代。宋徽宗统治北宋的20多年间，出现了我们中国历史上规模最大的奸臣集团。这些人是成群结队出现，最终呢形成了壮观的徽宗一朝奸臣录。这些奸臣就成天的忽悠宋徽宗，不理朝政，享受生活，而他们自己呢绝对是以穷奢极欲来形容。他们每个人随便过个生日都能收到几千万甚至上亿的这样的生日贺礼。请客吃饭呢，餐具都是亮瞎眼睛的一些黄金玉器。尽管他们贪污非常严重，但是宋徽宗身边这些奸臣呢有一个特点。什么特点呢？就是他们之间基本上是相亲相爱相处的十分平和不会发生什么争斗。你看这些人呢，一起欺压百姓一起这个蒙骗皇上，一起横行霸道，一起疯狂敛财，就连他们的家人门生故吏甚至手下的一些仆人都跟他们一起贪占国家和百姓的利益。宋徽宗重用的这些奸臣当中呢，还有几个大名鼎鼎的宦者除了童贯以外，还有三个人日后都特别有名，而且登上了当时六贼的排行榜。这三个人到底是怎么样的人呢？到底是谁呢？我们本集就要详细说一说。详细讲那个三个太监之前呢，希望大家多发弹幕，咱们多多交流。如果我们看宋史宋朝的好多太监身还挺有名的，但是如果说是祸国殃民的坏分子这样的太监呢，基本上都出自宋徽宗一朝。宋太祖在开国初期他内宫只有50多个宦者，这些人干嘛呢？洒扫杂役，就干粗活的。而且当时呢还下了严令，就说你宦官中年之后才可以收养儿子作为后代。宋廷当时还下诏严禁官员私自蓄养阉人，民间但凡有私阉孩童贩卖得利者，当时呢是可以处以死罪的。宋朝初年对于先前晚唐五代那宦官之祸记忆犹深，比如说这个太监王继恩他对于宋太宗他有拥立之功，但是呢太宗皇帝呢根本就不给他宣徽使这样的高官。而后呢宋真宗想以太监刘承圭这个人让他担任节度使，底下大臣们也是一片反对之声。仁宗哲宗两朝太后听政，我们要知道太后听政如果这类的事情发生在汉朝唐朝，那绝对是大公公们最耍威风的年代。但是就这两朝，太后和太监一样一直是受到宋朝那种祖宗家法这样的这种规范，下面呢有群臣牵制，因此防微杜渐，根本就没有出现这个出格的这种祸患。北宋中晚期呢，在对西夏的战争当中虽然一直有李宪这些大公公掌兵当监军当元帅，但是呢当时宋军败退致祸的原因呢和他们基本无关，反而这些人呢小心翼翼，还在当时军中帮过不少忙。主要原因呢就是这些太监虽然是监军，但他没有掌兵的这种实权，和唐朝那些大太监不一样。而作为人主的皇帝呢，对这些人喜则用之，怒则退之，所以说这些宦者这些太监基本上搞不出什么大的祸端来。在宋徽宗之前呢，北宋政权对这些宦者对这些太监对他们这个接官任命
跟那士大夫阶层完全不一样。在宋真宗景德年间，地位最高的宦者也不过就是从五品，而且他们和士大夫这种清流的啊这样的官品啊，泾渭分明。由此可见呢，就北宋中前期的那个宦官，之所以他不能酿成巨祸呢，就和当时的政治制度啊深有关联。我们翻看《宋史》当中的宦者传，其中有超过一半的宦者对聂深的评价都是非常正面的啊，基本上有纯谨啊、宫中啊这些字儿。这些褒义词啊挺多的，而且当时这些太监们也有自知之明，比如说宋神宗时期，哎，这个大公公李宪啊深受皇帝宠爱，有个大臣叫彭孙的就拼命巴结这李宪，有一次呢他还亲自为这李公公洗脚，捧着李公公的臭脚还谄媚着说什么呢，太尉啊您这脚丫子真香。李宪这大公公当时是又恶心又开心，就一大脚就踹在彭孙身上，还笑骂道，你这个小子谄媚太过。到了宋徽宗时代呢，你童贯大公公封王拜相，但是究其缘由，他确实也有什么平方腊呀、朝西北这样的功劳，虽然说为祸不小，但你要说他是北宋灭亡的终极原因还真算不上。无论如何吧，宋徽宗时期这些宫内的太监啊、公公啊，他们的权力太大了，其中呢就以梁思成、杨戬和李彦这三个人啊，除了这个童贯以外，就这三个人最为知名了。梁思成字守道，他自称是苏轼的私生子。对此呢，无论是后世史书还是当时宋人笔记，还是对这个记载都一直是比较含混啊，比较支吾。估计这个传说有可能是真的。我们要知道苏轼苏东坡的名声一直非常好，当时后世之人也都不忍心啊，这位大文豪生出这么一个坏种来，所以呢，当时和后世啊，没多少人就此事来炒作。据说呢，苏轼家里有个妾室，离开他老苏家的时候已经怀孕了，后来就生下了这个孩子。我们要知道，苏轼后半辈子一直在流放这个辗转当中，也未能顾及这个私生子，或许还真是继承了苏轼良好这个文化基因。梁思成呢，自幼聪明好学。他在宫内呢起先隶属于太监贾祥的那个书艺局，在那里工作。这小伙子长得又好，又善于呢揣摩上意，察言观色，逐渐就得到宋徽宗的赏识和信任。太监贾祥死后呢，梁思成呢就接管了他的工作，管理瑞思殿文字外库，就负责出外啊宣布这个皇上的诏旨。梁思成呢这人性情慧侠，又懂得写文章，因此他在那个当时的宦者里面绝对算得上是高级知识分子，就一直负责呢撰写圣旨这个草稿工作。这种工作在皇宫内院绝对是非常荣耀显赫的工作。宋徽宗政和年间呢还特别宠幸他，而且呢还把他的名字呢划入进士名籍。我们想一想，身为太监拥有进士这样啊荣显的这样衔号，很类似啊现在的一个黑煤矿矿长啊，有一个买来的或者捐来的这个外国名牌大学的博士头衔一样，光耀一时。梁思成呢，由于当时修建明堂有功，得授为节度使这样的封号。最后呢，宋徽宗还拜他为检校太傅和太尉这样两个荣衔。我们要知道，太尉和太傅，你想三公啊，他就拥有俩。随着自己的权势越来越大，梁思成也干了不少假诏圣旨的什么买官鬻爵的这样的事儿。梁思成呢又深知宋徽宗特别喜欢这些府瑞啊，这些什么天降吉兆啊这样的事儿，他就特别的谨慎奉迎，因此深得皇帝喜欢。梁思成呢特别善于用权，他就挑选善于模仿皇帝笔记的书吏啊，跟随他的左右，就肯定会写一笔好的瘦金体了，常常模仿啊皇帝啊那个笔意啊，写那个诏令，然后呢他就把这些假的诏令和那个真的诏令混杂在一起，把这些诏令送到外廷呢，没人能辨认出来，写的跟皇帝一模一样。我们都可以想一想，肯定没有朝廷哪个官员敢在朝廷之上问皇帝本人，您看先前那王二麻子当太守那诏书是您亲自批准的吗？当然了，这些王二麻子们想当太守，肯定事先要送重礼，还得给这梁公公。我们上一集讲那大臣王府，他就是靠梁思成发迹的，当时就拜梁思成为干爹。
除了王府以外，包括蔡京父子也都要巴结这位梁思成。因此呢，当时啊，人们就称梁公公为尹相，也就是幕后宰相。当时的读书人，只要你有钱，你出钱百万，梁公公肯定会拍着胸脯答应啊，给这对方停仕的机会。甚至呢，他有自己一个仆人叫楚红的，啊，也得中进士。哎，进士当成之后，楚红这个人，哎，依旧安心本职工作，天天在这个梁府啊为这公公铺床叠被。后来王府当了宰相，他和梁思成呢还做了邻居，那这么更是好的不要不要的。两家的相隔的院墙上还直接开一个小暗门，可以来回溜着串门。有一次呢，宋徽宗到这个王府家里啊去游玩，忽然发现花园内还有个小门暗通梁公公家，他这才对这个梁思成和王府两个人起疑，逐渐疏远他们。梁思成、梁公公这个人虽然说贪财爱钱，但他也有一功，什么功劳呢？就保护了我国古代文化啊，他绝对做出了杰出贡献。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要知道，在宋神宗死后，北宋朝廷啊一直存在着新旧党争，双方是你方唱罢我登场，都是意气用事，都是为了反对而反对。宋徽宗时期呢，宰相蔡京等人啊，这些人就自诩为新党，因此呢大兴文字狱，下令天下尽毁苏轼诗文，而且还以皇帝谕旨的名义呢要求把天下流传的苏轼的这个手迹啊彻底毁掉。而当时呢自认为就是苏轼亲儿子梁公公啊力挽狂澜，他就跪在宋徽宗面前啊申诉，先臣何罪啊，我老爹有何罪啊，他冤啊。史书记载苏轼之文乃烧出，所以说我们今天之所以能够看到苏轼文集洋洋洒洒啊这么好几卷，和当初这位梁公公的挺身保护是大有关联的。由于当时梁公公的保护，啊，苏轼的许多作品是被保全了，但是作为他的后代，他的儿子辈依然是不能外出做官的。在宋朝你不做官就没有收入啊，因此那苏家一大家子人怎么生活呢？梁思成当时虽然说权大，但也不能啊给这些苏家后代要官做，但是他能解决苏家的经济问题。于是呢他就嘱咐他府里那账房先生，如果是小苏学士用钱10000贯以下他随便拿，你不用告诉我。我们想一想这句那霸道总裁啊嘴里才能说出的话，从六贼之一的梁思成口中说出来啊确实有几分可爱。而当时呢苏轼的儿子苏过啊穷得叮当乱响，虽然从辈分来讲他是梁公公的兄弟辈，但是呢他也拿当时这位气焰熏天的公公当爹一样礼敬。梁公公当时毕竟他是以苏轼的私生子自居，自然呢也对待苏轼的儿子苏过呢像兄弟一样亲。由此可见呢，梁思成这个大太监对于老苏家那绝对算是仁至义尽了。宋徽宗晚年呢最宠爱的儿子呢是那郓王赵凯。赵凯呢他也特别想当上太子，别看梁思成是个公公是个太监，他也不是说特别的趋炎附势，他就一直保护太子赵恒。我们都知道呢金兵南下包围汴京，吓得当时宋徽宗啊赶忙传位给太子赵恒啊，这个赵恒也就是宋钦宗了。当时宋徽宗啊是往江南一带跑，是避难的，那么作为宋徽宗的亲信太监梁思成，他应该和这位太上皇一起跑。但是梁思成啊自恃和这钦宗皇帝有旧恩，当年保护他当皇太子，所以说就特意留守京师。宋钦宗登基之后呢，毕竟梁思成啊在徽宗一朝劣迹斑斑，这个时候不少人就上书啊，就说希望钦宗皇帝啊您继位之后啊把这个贼臣都给弄死。当时呢许多人就包括太学生陈东等人纷纷上书指斥梁思成，要求这个钦宗皇帝严惩他。更有甚者呢还有人就指斥梁思成是唐朝那个大太监李辅国那样的啊奸贼，必须加以诛杀。宋钦宗呢本来就无意处置啊这位梁公公，毕竟梁公公先前保护过自己，对自己那个皇太子之位呵护得力，但面临当时金兵围城这个国难，你雨情不能不顾啊。因此呢当时他就派梁思成啊离开内宫啊，把他外派作为使臣替这个宋廷啊向金朝军队献宝。老梁出宫不久，大臣们又强烈要求啊这个一定要处置他。为了平息民愤呢，宋钦宗就下诏隶属梁思成的罪状，把他贬为彰化军节度副使。没多久呢群臣不依不饶啊，
宋钦宗也没办法，一纸诏书，一道白绫送给老梁了，等于是赐死，赏了个全尸。我们还记得当年苏轼回顾他自己的一生，心生感慨，还赋诗一首：人皆养子望聪明，我被聪明误一生，但愿吾儿鲁且愚，无灾无弊影道公卿。苏轼写那首诗呢，肯定是他一辈子悲愤郁结，看透世事了。不过呢，苏轼先生这位私生子梁思成呢，不仅没有鲁且直，而且是什么呢，精而华，而且还是极大成者。当然了，作为苏轼的私生子，梁思成这个大太监在北姓做到的官职以及他的那个所谓的成就比起苏轼那几个正派儿子大多了。最终呢，梁思成死在他自己的聪明上。说了太监梁思成，我们再说杨戬这个人。杨戬呢，这个人是自幼阉割入宫，后来呢主管御花园。北宋崇宁年间呢，他就主掌大圣府这些形象工程。宋徽宗政和四年，就公元1114年呢，这杨公公呢，他已经拥有了节度使的这个衔号，当时是和那个梁思成啊地位相当的。两位太监不同的是呢，梁思成是东宫派，杨戬呢是郓王赵凯一派，因此一直有动摇东宫之意。杨戬公公最大的贡献呢，就是替皇帝敛财，他找了好多人，这些官吏写成法令，逼索老百姓的田契，然后呢就把这些田地呢，就是认为是国有的了。杨戬这个人呢，虽然是个太监，但他体内的隐形荷尔蒙还挺旺盛，他经常是依靠权势，强取豪夺。在他的府中养了不少漂亮的美女，不过呢，说一千道一万，他毕竟是一个没有能力的这样的一个宦者，因此他家中的妻妾啊，还有他那个歌妓啊，经常出轨。据说呢，杨戬有一次还在他自己家里，亲自捉过奸，捉住了一个到他家里和他那个家妓暗中私通的男子。气急败坏之余呢，杨戬那位公公还亲自动手对这个给他入府戴绿帽的男子呢实行了这个阉割手术。可幸的是呢，这位杨戬公公在宣和三年，就公元1121年就病死。因此呢，当时宋徽宗还追赠这位财神公公为太师。杨戬死之后呢，另外一个太监叫李彦的就接掌了他的职权。他和杨戬一样把这些老百姓的田契收回来之后呢，一把火烧毁，然后就硬称这是公田，致使千万户老百姓流离失所绝对是缺德带冒烟。如果有老百姓不服诉冤，李彦马上指挥官府对这些人重办，不把这个人弄死是不罢休的。同时呢，他跟那朱敏一样，四处为宋徽宗搜罗什么奇竹异木，单单从岭南那一带弄一棵龙鳞荔枝树到汴京，李彦他就能花费百万民。李彦这个人为了巴结徽宗皇帝，为了弄钱，为了敛财，绝对是兢兢业业。当时人们就流传一句话：朱棉结缘于东南，李彦结缘于西北。我们先前也讲过，宋徽宗当初花费无数钱财建造艮岳那个人工平地堆出来的这个假山呢，就是按八卦方位的。当时那个地方呢处于艮位，所以称为艮岳。宋徽宗当初建这个艮岳呢，原因呢还挺荒唐。因为宋徽宗当时嫌自己儿子生的少，当时有个道士叫刘混康的就说宋朝汴梁京城东北角地势太低所以说皇帝您子嗣才少。因此呢，徽宗皇帝就派人在汴京的东北角建了一大座连绵的假山。巧合的是呢，这座艮岳这个假山建成之后呢，宋徽宗的后妃还真就一连给他生了好几个儿子。从此呢，宋徽宗就更加信奉道教，而且对这艮岳这一带就不断进行扩建，最多呢，这个艮岳最广的时候呢，达到方圆十多里地，主峰高达90步那么高。而后呢，在这艮岳这些假山的这些地方呢，还漫山遍野修建的宫室楼台，这些宫室楼台富丽堂皇的就不说了。李彦这个太监还弄了好多成千上万的这个珍奇异兽放在这些地方名贵花木就更不用说了。漫山遍野都是，魔鬼在细节。李彦这个太监特心细，为了巴结徽宗皇帝，还制造云雾缭绕，这种类似仙境的效果。怎么弄呢？他们就用油绢制造了好多口袋，把这些大口袋浸湿之后呢，就挂在那岩石之上。到了清晨，等到这些湿润的这个油绢口袋里面那吸满了水蒸气之后呢，赶忙扎住口袋。每当宋徽宗到来，小太监也口口相传，李彦在一声号令，那些患者们就把那些油绢的口袋口忽然打开，
一下子水蒸气就弥漫到整个的山间树林当中，就使得这个艮岳这一带宛如仙境。而后呢，李艳就撅着屁股谄媚地对徽宗皇帝说，皇上您看，这可是贡云啊。李艳这个人呢，折腾这么多年，民怨沸腾啊，一直到靖康年间宋钦宗继位之后啊，马上大臣们弹劾他。于是呢，一颗非常结实的牛筋送到面前，李公公这个时候没办法了，只得把鸡脖子往上一套，与那个梁世成公公前后脚阴曹地府去报道。综上所述啊，宋徽宗做皇帝就是开始那一年多还是有善可陈，而后呢小人迭进，什么蔡京弄权啊，天下逐渐呢啊生成大乱之势。20多年间呢，君也戏来，臣也戏啊，都拿国事啊、政事啊、边事啊、民事不当回事，君戏臣，臣戏君，上下相瞒，粉饰太平。你看这边厢啊，宫内的三大太监一直在粉饰太平，给他弄钱弄财巴结他啊，谁知呢没过多久，就有一位大太监啊，又给北宋王朝啊招来了亡国之祸。那这大太监是谁呢？一个太监又怎么能导致亡国之祸呢？我们下一集接着说。你所不知道的宋朝小知识，宋朝香皂是真够香。肥皂这个词儿啊，在宋代就已经出现了，而且呢，它是源于皂角和肥珠子这两种主要原料。我们要知道，在中国魏晋时期，就流行一种由豆粉和药啊制成的，既能去污垢又能护肤的这种粉剂，叫什么呢？叫藻豆。当时的制香匠呢，在这藻豆的原料当中呢，还加入各种珍贵的香料末。所以说，这种升级版的藻豆啊，深受当时上流社会的追捧。唐朝那名医孙思邈写那《千金方》，提到过一款特别奢侈的藻豆。这种藻豆呢，以白豆蟹作为主料啊，加入青木香、白檀香、甘松香、麝香、丁香5种香料，同时呢又配有什么白僵蚕啊等多种啊，被当时人认为可以让皮肤白皙细腻的啊这样的一种中草药。此外呢，还加入这个滋养滋润皮肤这种鸡蛋清啊、猪胰等等。这种顶配的藻豆，应该就是藻豆当中的绝对是顶级顶品了。到了藻豆非常普及的宋代呢，又出现了一种更高级的东西，叫什么呢？叫肥皂团。这听起来对于我们现代人来讲就非常熟悉了。这肥皂团怎么来的呢？就宋代人就把皂角和香料还有各种具有美容效果的中草药都配在一块儿，捣碎之后捏成团，然后做成橘子大小的球状这样的一种物品在市场出售。因为当时有一种叫做肥皂的树木这种树的荚果呢比那个皂荚更多油，因此呢这种树木就得名为肥皂。所以说你看，在宋代一说肥皂，实际上最早想到是一种树。这种肥皂树呢又叫肥珠子，用这种原料做成的清洁用品呢就被称为肥皂团。这肥皂团一使既能深层清洁又能美容养颜。我们想一想，这样的大牌国货对于当时宋代宋朝那些精致男女来讲绝对是心中所爱。没一说中国史，说点你不知道的事儿。我们下次见。你的热爱正在热播。